这玫瑰你喜欢吗？南瓜去皮，切成小块，装盘上锅蒸30分钟左右。蒸好的南瓜用叉子压成泥，放凉备用。取150克南瓜泥，加4克酵母粉，1勺白糖，再加1个鸡蛋，10克食用油，搅拌均匀。加380克面粉，หั่成面团。另一个碗加80克菠菜汁，1克小苏打，1克乳酸菌酵母粉，适量的白糖，搅拌均匀融化。加160克面粉，搅拌成絮状，揉成面团。把2种面揉成光滑细腻的面团，直接擀薄做造型。用直径大约4厘米左右的圆形模具压出圆形面皮，做玫瑰花花瓣。像这样擀薄，取1片，从一头卷起来做花心，第2层贴2片，以此类推，第4层贴5片，一共贴4层。然后把花瓣翻下来，卷一下花边，绿色面擀薄做玫瑰花叶子，就像这样切。在花的下方刷一点水，把叶子贴在玫瑰花上，一共贴5片。全部做好以后，放在蒸笼上醒发到花朵变青了，水开蒸12分钟左右，焖2分钟，出锅。是不是美的？不知如何下口。